来，用青春拥抱时代。我们是秋香的太阳，用秋林点燃未来。不曾忘记，只要你从你自己，从你的心里，心里想我们希望快乐。要把这个时代的这个脉搏把握住，又要把各个阶层的人物他所需要的这种感情的不同的音乐的影响，我也想也要在这个团歌里面表现。我觉得对历史来讲它是一种传承，对未来来讲它是一种担当啊。传承呢，就是我们老一代共青团员创造了光荣的历史，辉煌的历史，他们作为一种红色的基因，应该注入我们青年的血脉，一代代的这个发扬下去，传承下去。大家好，我是关晓彤。我是毛不易。我是武大靖。我是蓝莹莹。预祝中国共产主义青年团第18次全国代表大会胜利召开，新时代呼唤新青年，让我们一起奋斗，在实现中国梦的历史年轮中刻录下我们自己的责任担当。